浅谈选举，台语发音蔡连真。摇韵，大街小巷喊声叫，危险可见会手手，求神托佛拜寺庙，仰望众神有看到，选民心中一支笑，心中判断袂乱摇。珍惜新生的一票，好人出头选会到。二运，选举亲像咧找宝，详细选择莫落错，上惊抹乌谣言做，扰乱正确的思考。若要食困咱敢无？关心下代要如何？投票袂使目睭落，确保全民拢总好。三赢运，各党党员拢真拼，绿箭空箭抢救声，敬请选民斟酌听，选将诉求是讲啥？沿路世界骨力行，推销家己哪卖命？目前民调毋知影，票若一开定输赢。